胖胖虎，嗨嗨嗨嗨，来订阅喽！哇，我做好了，我做了一座沙堡。我真的好饿，我应该要回家了。我回来了，玩得开心吗？是的，我盖了一座沙堡，还挖了一个洞。哇，这是我最爱的小鱼饼干，让我来吃吃看。鲨鱼宝宝，在吃东西之前要先洗手。你的手上都是细菌。但我不想，我想吃饼干，一个就好，可以吗？来吧，带你去洗手。不，我不想洗手。鲨鱼宝宝，你在哪里？我确定我看到你进来这里了。鲨鱼宝宝在哪里呀？黄色尾巴，鲨鱼宝宝，鲨鱼宝宝在哪里呀？一起找找吧。这是鲨鱼宝宝吗？哦，是牙膏。鲨鱼宝宝躲在这里吗？哦，这是一个在吹风的吹风机。鲨鱼宝宝去哪里了？啊，我找到你了，鲨鱼宝宝。我不想洗手。鲨鱼宝宝，如果你不洗手，坏细菌会进入你的身体，让你生病的。让我们一起唱歌，洗手的同时好好玩耍吧。洗洗手，嘟嘟嘟嘟嘟，用肥皂，嘟嘟嘟嘟嘟，干干净净，嘟嘟嘟嘟嘟，洗洗手。哇哦！妈妈，这很好玩。现在我的手很干净了。看，当你的手干净的时候，感觉很舒服吧？哦，鲨鱼宝宝，我觉得你也需要洗脸了。洗脸。哦哦，鲨鱼宝宝，鲨鱼宝宝，你可以出来一下吗？我确定鲨鱼宝宝就在附近。鲨鱼宝宝在哪里呀？黄色尾巴，鲨鱼宝宝，鲨鱼宝宝在哪里呀？一起找找吧。我能轻松地找到鲨鱼宝宝，在这里对吧？哦，原来是一只黄色的鸭子。我找到你了，鲨鱼宝宝。爸爸，我不想洗脸。但洗脸真的很清爽，我来帮你吧。洗洗脸，嘟噜噜嘟噜，用肥皂，嘟噜噜嘟噜，干干净净，嘟噜噜嘟噜，洗洗脸。哇哦，哈哈哈哈哈哈！鲨鱼宝宝，感觉如何？很清爽吧？是的，我变得更漂亮了。但你身上有一堆污垢呢，是不是也该洗个澡了呢？我真的不喜欢洗澡。哦，天哪！对不起，爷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鲨鱼宝宝，你的身上真的很脏，你一进来，水就变得很浑浊，用肥皂洗洗身体好不好呢？我不喜欢洗澡。
鲨鱼宝宝，跟着我来。哇，我们在哪里？为什么呢？我们在浴缸里。哦，这是我弄丢的洗浴球。鲨鱼宝宝，让我们来用肥皂洗刷身体吧。洗洗澡，嘟噜噜嘟噜，用肥皂，嘟噜噜嘟噜，干干净净，嘟噜噜嘟噜，洗洗澡。呜呼，嘿嘿嘿嘿嘿嘿。鲨鱼宝宝，你看起来干净多了。是啊，我感觉好清爽，这真好玩。哦不，鲨鱼宝宝，我觉得你也需要刷牙了。我们游过去吧。鲨鱼奶奶，鲨鱼宝宝在这里。嗯，鲨鱼奶奶去哪儿了？让我们一起找鲨鱼奶奶吧。鲨鱼奶奶在哪里呀？伸伸尾巴，鲨鱼奶奶，鲨鱼奶奶在哪里呀？一起找找吧。我在这里。啊，在哪里？我看不到你。我在这里。哦吼吼吼！奶奶，你去哪里了？亲爱的，这是什么装扮？我变成了牙仙子。哼，你觉得怎么样啊？鲨鱼宝宝，你来刷牙了吗？奶奶，我真的需要刷牙吗？当然，鲨鱼宝宝。看这里，用牙刷来刷刷牙齿，把细菌都刷走，然后我们的牙齿会更强壮、更漂亮。你明白吗？我们一起刷牙怎么样？刷刷牙，嘟嘟嘟嘟嘟，用牙刷，嘟嘟嘟嘟嘟，干干净净，嘟嘟嘟嘟嘟，刷刷牙。哇哦！哇哦，鲨鱼宝宝，你看起来好干净。真的吗？啊，好清爽。洗洗手，嘟噜噜嘟噜，用肥皂，嘟噜噜嘟噜，干干净净，嘟噜噜嘟噜，洗洗手。洗洗脸，嘟噜噜嘟噜，用肥皂，嘟噜噜嘟噜，干干净净，嘟噜噜嘟噜，洗洗脸。洗洗澡，嘟噜噜嘟噜，用肥皂，嘟噜噜嘟噜，干干净净，嘟噜噜嘟噜，洗洗澡。刷刷牙，嘟噜噜嘟噜，用牙刷，嘟噜噜嘟噜，干干净净，嘟噜噜嘟噜，刷刷牙。哇，好响亮，好干净。鲨鱼宝宝，你看起来干净多了。现在可以吃饼干了，因为你的手很干净。耶！我要吃一块美味的饼干，然后等等再刷一次牙。怎么回事？快来洗澡吧！淋湿你的身体，淋湿你的头发。身体，冲洗你的头发，哗啦哗啦，真好玩。第一步淋湿，淋湿淋湿淋湿。第二步搓搓，搓搓搓搓搓搓。第三步冲水，冲水冲水冲水。哈啾，别忘了把脸洗干净。洗澡洗澡。洗澡